越来越多颗，然后会长到变满。这时候就看你们的那个今年谁可以把整只金鸡母长到最胖这样子。所以这是真的会活的哦，因为龙叶凤梨是很好养的植物，所以只要你把它定时给它泡个水，它就可以养得很好。那光线越强，它越漂亮越红。大概绕到这样差不多。好，只要你把它绕起来了，然后它看起来叶子不会太多铁丝，太多就把往旁边搬就好了。好，搬到台面去，然后就可以跟刚刚那一只送进烤箱的鸡结合了啊。好，一样就把它给塞进去。哦，刚刚好哦。好，这时候呢，又给你们3只铁丝嘛，对不对？再拿起一只好吗？这是为了防止你们鸡在外面这个风吹日晒雨淋的时候，在飞的时候哈，怕那个风把你的凤梨球给吹走。所以通常来讲，我会直接就是尾巴这边嘛，随便先打一个结，然后开始去绕你的那个身体。那身体要怎么绕才会漂亮？就是像是我像一样，像这条线对，这条线即将要绕过这片叶子的时候，我就绕过叶子下面去，拉到对面去。然后刚刚那个其实它是可以拨开，我们记得把它拨到那个对缝里面去。然后如果要更紧一点点的话，就把它给绕一圈起来，就完全全看不到这样。然后记得就再把风拨起来，就看不到。然后继续换另外一边。可以固定，完全固定那个凤梨不会跑掉。然后这边它这样是不是切到凤梨，对不对？我就从底下这边捞过去，好，一样到对面去，好，一样就是找缝把它给绑起来。这个部分是主要是固定中间那颗球，所以你可以就是左右对称一下，就让它非常均匀的上下都有。它就不会掉，顺便还可以固定凤梨。好，那现在还没用完的还有一点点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先结合我们那个鸟笼。鸟笼的话，基本上就是你们拿到鸟笼会是这样，是一颗很像球，然后他们基本就是拿到中间给它，很像那个。做那个小笼包一样，把它给磨越来越大。这个就是你们那个聚宝盆嘛，大一点，越大越好，才可以装很多东西这样子嘛。它会变成大一点嘞，然后再把它直接的放到底下。我刚刚不是有一根或2根嘛，直接把它给往上扣起来，基本上就没问题。那你如果真的担心有可能会掉的话，你再用那个铝线，刚刚那剩下的铝线还没有用完嘛。再把它给缠起来，其实我是觉得还好，它需要再缠这一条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最好结尾在什么地方？结尾在那个鸡的背，为什么要在鸡的背？因为刚好你要绑吊饰用，所以就是直接把尾巴收在后面这边，像我在鸡脖子这边直接打一个结，就收起来吗？然后呢，这边就给它用一个小小的扣环这样子，然后你可以把剩下的线都把它收进去，但是你如果觉得太多了，真的会很碍眼的话，就把它给剪掉，就是最干净利落，就没有线了。然后刚刚的那个中国结，我待会会再示范一次拆法，就是你把它拆成2个，那另外一边的话就是用铁丝把它绕很紧，让它不会掉就可以了。然后拨在你们下方的地方，然后上面另外一个中国结就是把它给拨在上方的地方。简单吧？那平常这只鸡怎么管理呢？就是除了不用喂它吃饲料之外呢，就是它一定要晒太阳。那晒太阳它才会变红色。那如果没有晒太阳的话，它就是会变成绿色，这是它唯一的差别。那
G 的话，你要看你要往前还是往后都可以，这次女生都可以自己调，所以基本上你们就直接下去这样做。那我再示范一次咽喉慢的部分，就是